你勾引过你哥，所以在这家里待不下去了吧？嫂子，你怎么这么说？我们真的一点事儿都没有，你别听他胡说。我不听他胡说行吗？妈，给你红包，来拿着，谢谢妈。妈，我不能喝。哎，不行，这么大好喜庆的日子，总要喝一点，喝一点。哎，来，倒。刘妹妹回来了，高兴吧？说什么呢？好了，去那桌，去那桌，来来来来，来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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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不行，哎，谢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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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不行，谢谢谢谢哥，我敬你们一杯吧。好，谢谢谢谢，嫂子，我执意啊，你们都给我干了，都干，媳妇让他喝，我手感不挺好吗？行不行？辛苦你了，你看我们接个婚，你忙里忙外的，还挺替你哥操心呢。嫂子，你别说这样的话，以后啊，咱们就是一家人了。我以后出去了，还得靠你们照顾妈妈。你为什么要出去啊？我要去城里找工作挣钱。不是因为你哥的事儿吧？不是。得了吧。别瞒我了，你哥把你的事儿都告诉我了，你俩本来就不是亲生的，又在这旧院里一块长大，你勾引过你哥，所以在这家里待不下去了吧？嫂子，你怎么这么说？我们真的一点事儿都没有，你别听他胡说。我不听他胡说行吗？算了，妹妹，嫂子呢有一句话你最好听着，过去的事儿呢就当它过去了，可往后这个家你就别回来了。好久没在这屋里睡了。妈，我又想起我小的时候，我们一块挤在这儿，真好。你以后可以经常回来，来陪陪妈。妍妍，你是不是有什么心事啊？嗯，没有。妈，这下你该踏实了吧？踏实了。你嫂子一看就是个厉害的主，现在终于能有人管住你哥了。等我哥给你添个大胖孙子，到时候你就美去吧。妈呀，什么都不盼了，就盼你将来能有一个好的依靠。
怎么又收到我了？洋洋，你跟妈说，你跟徐建峰怎么样了？妈，别说了，我都困了。这孩子，睡吧。睡吧睡，来。哎，躺下。嗯，妈，你也睡吧。得了吧，别瞒我了，你勾引过你哥，所以在这家里待不下去了吧？嫂子呢有一句话，你最好听着。过去的事儿呢，就当它过去了。可往后这个家你就别回来了。小刘，哎，来了。杨总，怎么了？叶阳来电话没有？没，他还没来呢。动作能不能迅速点啊？杨大哥，我给你带喜糖了。